像这样防水啊，那个建材行卖塑胶加上那个铝片，塑胶加上铝片，像这样防水，防水水位升高以后，水锅有那个孔的哈，有加盖子的，盖子打开，然后水你看那个水位比那个田还要高。水位比那个田的地面还要高呢，就是水流进去灌溉了。中原补助以后就少了，水比较少，雨量比较少，还要可以灌溉了。这农田流出来的水，那这个是平常的下雨积水流通的水沟。